有，他说四 x 平方加 x 加九，还有九 x 平方加 b 加一，如果是完全平方的话，请问你 a b 多少？好，那这题刚才我们讲过那个观念对不对？请问你怎么做，知道吗？我跟你建议一样，你应该是把最前项跟最后项有没有先写成一个括号平方，所以四 x 平方怎么办？应该是二 x 括号平方，这个九呢应该改成三的平方，所以中间怎么办？中间应该符合二 a b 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应该是二乘上二 x 乘以三，所以多少？二乘以二乘以三，所以应该是十二 x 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的 a 多少 ？a 注意哦 ，a 十二对不对？注意听 ，a 十二是错的。为什么 a 十二是错的？他有告诉我 a 是正还是负吗？没有，所以这个答案里面的正负都可以。小心哦，这边是很容易骗到你的。哦，正负十二都可以哦，因为不管是四 x 平方加十二 x 加九。还是4 x 平方减12 x 加9，它都可以变成完全平方，只是一个是完全平方和一个是完全平方差而已。所以你 A 或两个答案哦，听懂吗？好，所以以此类推，你的 B 的话也是一样的状况。好， 9 x 平方改多少？改成3 x 括号平方， 1的话一样造型一，所以中间应该多少？中间应该是 2ab， 所以应该是多少？二乘上3 x 乘以一，二乘上三乘上应该是6 x 吧。所以你的 B 多少 ？B 应该等于六，但是也是一样，六是对的嘛？应该加正负，所以答案应该是正负六乘以正负二。哎，这对不起，正负十二乘以正负六才对。所以答案，你应该选你要的哦。我不讲，你自己看。那我告诉你，反正 B 一定是错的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只有72？好，所以这题要小心哦。这题目有陷阱，而且很容易骗到你的原因，是因为它有个错误答案让你选，你很容易上当的答案。哦，小心这边。